觉打呼，很多人都以为这应该是睡得很熟，没有什么大碍，但小心有可能是肺炎的前兆。当您在睡觉的时候睡到忘记呼吸，出现了睡眠呼吸中止，染上肺炎的几率就会比一般人高出2%。医师也要提醒，如果到了白天您还会嗜睡的话，就要赶快就医。爸爸、baby 都被你的打呼声吓醒了，你怎么还在睡？每个家总会有1-2个魔音传脑，但千万别羡慕这些睡到翻过去的人，不是吸不到空气，就是忘了呼吸。要是睡眠呼吸中止，再严重下去，就会变成肺炎。观察到打呼患者，他常常在睡觉中会用力吸气，把他气道撑开的一个动作。这用力吸气常常会引发把他嘴里面的口水吸进去，这种常常呛到的过程，是不是会造成他容易感染肺炎？就怕这一张口，细菌也跑进肺部，睡不好还会让免疫系统变差，自然罹患肺炎的几率也会比别人多出2%。特别是50岁以上又离不开烟酒的男性，或者是中年八福，都是高危险群。如果再加上白天嗜睡，千万要赶快就医，别再以为打呼不是问题。记者魏田、宋阳毅特别报道。